老干子，老干子呀！哎，你喊啥呀？咋的了？我来找你来了吗？这不是？小点声行不行？我媳妇搁屋呢。你狗狗呗，我找你怕啥的呀？你是我前妻，你不知道咋回事？出来！你干啥来了？不是你长得狗狗嗖嗖，好像啥事儿似的。你说这家伙的，我这不听说你生个双胞胎吗？还都小的，来祝贺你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还有这好心？来，送你一个小围脖。不是你家这是围脖啊？这不帽子吗？啊，你说帽子就帽子呗，来，给你戴上。不是、哎、你这黄色帽子挺好看哈、哦。你色盲啊你啊？咋了？得，我再跟你说个好消息吧。我也怀孕了。喂，你也怀孕了啊？你不不孕不育吗？你不能生啊？那你说谁说到了？你说这怀孕了吧，一检查也是个小的，你说奇不奇怪？你小的小的呗，你小的，我不比你多一个小子啊？是不是又多一个？我的妈，我费了九牛二虎之力呀、啊，可下整个双胞胎。哎呀，咋还不明白呢？真的吧，我跟你说句实话吧。就咱俩当初离婚不是因为说我不能生育吗？但其实吧，不孕不育那是你，不是我。你这不可能，还不孕不育的是我，完全不可能。你就这么想吧啊，我肚里这个肯定是我儿子。那你说你那俩儿子咋回事啊？我这俩儿子，你要是不信的话呢，你可以啥呢？等孩子长大了，你看看哪个像你就完了。那个好消息通知完了，我先走了啊。你像倩儿似的。咋的？他不得管我叫爹吗？